嗨，晚上好呀！老妈今天用3根火腿肠和2个鸡蛋来做一道美食。这个美食小朋友们都爱吃，做法简单还营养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孩子挑食了。首先把去了皮的火腿肠用2根筷子像这样固定住，把它切成片，有筷子固定不会切透。切好之后再从中间把它切开。水开后，把切好的火腿肠下锅焯水2分钟。焯好水之后，把它捞出来，控干水分。拿一个焯水的火腿肠，把它像这样卷起来，再用牙签固定，一个漂亮的太阳花的形状就完成了。电饼铛里面抹上一点食用油，把用牙签固定好的火腿肠放进来。全部放进来之后，盖上盖子，先煎上1分钟。量杯里面打入2颗鸡蛋，加入一点点盐，用筷子把它搅拌均匀。把搅好的鸡蛋倒在火腿肠圈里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，再煎2分钟。2分钟之后，打开盖子，把它翻下面，可以看到底面已经煎好了。盖上盖子，再煎2分钟，把它煎至鸡蛋熟透就可以了。在上面撒上一些葱花，这就可以出锅了。今天老妈做的火腿鸡蛋饼就完成了，做法简单又漂亮，孩子们都爱吃。